如果赖清德的孙子是在美国出生的话，那他当然根据美国的属地主义，他一出生他就是有美国的一个国籍，但是美国国籍也不代表他就是美国公民哦。你赖清德是台独金孙啊，那你怎么自己生的孙子是美国人啊？故意用这种方式哦来诋毁他。2008年那时候他的美国籍的事绿卡这件事情就被大家讨论，结果在周刊到2014年竟然发现。他竟然没有去，就是去登记，取消他自己的绿卡，哎，没有放弃，他没有放弃，哎，后来是那个被周刊就是抨击之后，他还讲了一句说，哎呀，那个绿卡你就会自动失效，后来人家就说从来没有自动失效这件事情，像马英九这一种，你不仅不自己自动去去注销这个美国籍，还要。被人家踢爆六年，当了总统六年之后，才发现说，哎，你绿卡都一直拥有，哎，就是绿卡你一直拥有，你自己没有主动去注销，这个不是才让人家觉得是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吗？在刮别人胡子之前哦，先刮干净自己的胡子，在你一只手指别人的时候，你不要忘了还有四只手指你自己。好，今天政传媒的最新民调呢，看起来对于侯友宜来讲，甚至对于蓝营来讲哦，可以说是越来越不利，所以蓝营会不会担心？当然会担心啦。我们请教一下慧珍姐哦，担心之余呢，怎么就突然脸书上面，哇，我今天看到一连串一连串的很多散布有关于赖清德的讯息，因为很清楚一件事情，就是绿营这边已经定于一尊，而且感觉起来是各个派系都对于赖清德出现，代表民进党来角逐2024年的总统大选是没有其他的声音的。但是国民党现在内部其实还是一团混乱当中，所以在民调当中你就可以看到赖清德的支持率其实是感觉上较前几次的做起来的话，甚至是还蛮高的，比以前更高。那这一次政传媒做出来的民调里面，我发现只有一个东西，就是说侯友宜跟柯文哲这一组加起来的所谓的非绿这个部分是大概有在45%，是大于赖清德的39.3%左右。其他的包括郭台铭跟柯文哲加起来，其实还是输于郭台铭的42%。所以换句话说，你就会发现，而且大家都知道嘛，因为侯友宜如果随时间在过去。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他的那一个能不能在27.8%还是不断的往下探，其实是有一个疑虑的。所以呢，这个简单讲就是所谓的非绿这个部分结合起来，能不能打赢赖清德？我觉得这个都是个问号哦。本来那个所谓的泛蓝阵营都有一个一致的看法，就是说只要我们非绿团结，我们就可以。其实你看现在这个民调起来已经不是哦，就算非绿团结里面的柯文哲跟郭台铭联手，其实一样是没有办法跟赖清德这边一较高下的。第二件事情，就是因为这样子的一个态势已经越来越清楚，所以蓝营这边开始紧张了。开始紧张就会开始怎么样呢？进行一些相关的乌贼战，或者是进行相关的这个泼粪的大动作，包括什么？现在就网络上就有一个引述网友一个说法，说什么呢？赖清德有两个孩子，两个儿子，长子赖廷宇他是大概几年次的，在美国拿到电机博士的学位。在2018年，也就是民国107年，和他的一个太太结婚了。然后呢，现在就是在美国这边任职，而且取得美国的一个公民证。然后呢，就说他们已经有小孩子了，2020年有小孩子了。所以呢，赖清德是美国人的阿公啦，他整件事情，然后后面就开始讲到说啊，你自己都是美国人阿公啊，那我们怎么可以相信你啊？然后就开始散布这些谣言。那这件事情分几个层次，第一个层次。就赖清德的儿子是不是美国公民这件事情，事实上目前为止从这个贴文里面没有看到任何证据。那所以呢，这个是不是有点，比如说如果赖清德的儿子是在美国，像他所言的在美国取得博士学位，在美国就职，在美国就是结婚生子，那他可能有所谓的绿卡。因为其实绿卡这种东西是有时候你在一个公司久了，公司也不希望你每半年或者每一年就要出去，所以他会帮你办，希望你弄，但是他完全不等同于所谓的美国公民证或者是美国国籍，这是两回事。所以呢，你看这个贴文就有点故意模糊其词哦。第二件事情，如果赖清德的孙子是在美国出生的话，那他当然根据美国的属地主义，他一出生他就是有美国的一个国籍，但是美国国籍也不代表他就是美国公民，因为他到18岁之后，可能你要不要宣誓，还有其他问题。那现在基本上囡仔可能十岁都无，五三四岁，你两公跟他在一起，有点想太远了。那好，那现在这件事情，他显然故意用一个什么呢？就是说。赖清德啊，你呢被这边直接写哦，说你是台独金孙哦，你赖清德是台独金孙啊，
那你怎么自己生的孙子是美国人啊？故意用这种方式哦来诋毁他。好，那现在来讲了一件事情，如果你要讲所谓的绿卡、美国籍这件事情，那我们就帮大家整理一下，谁比得上前总统马英九他们家？全家都美国人，他们全家都美国人。哎，不好意思哦，这个是取自于王定宇委员2021年10月11号的贴文哦，包括是马以南哦姐姐啊，马乃西啊，这个马冰如。马丽君全部都是美国籍，然后呢，最重要一件事情是马英九跟周美青他们两人本人都还有绿卡，就是在当时被讨论的，在那个选总统那时候被讨论的时候，而且呢，最有趣的一件事情是2008年那时候他的美国籍的事绿卡这件事情就被大家讨论，结果在周刊到2014年竟然发现。他竟然没有去就是去登记取消他自己的绿卡、欸、没有放弃，他没有放弃耶、欸、后来是那个被周刊就是抨击之后，他还讲了一句说，哎呀那个绿卡你就会自动失效，后来人家就说从来没有自动失效这件事情，他是迫于一个民论的压力之下他才去取消到这件事情。所以你就知道，如果你要讲到美国籍，如果你要讲到绿卡，不好意思哦，你们自己的这个真的是罄竹难书哦，更何况他自己的两个女儿马维忠跟马元忠当然也都是美国籍，那当然人家现在婚姻状况是不是有生小孩子、嗯、他是不是美国的美国人的孙的那个阿公、外公嘛哈、嗯、这件事情我们没有继续去 follow 啦，但是说一句实在话，就我个人立场、嗯几郎几给呆啦，就是说你如果是兄弟姐妹，哎，人家常年在美国发展，你硬要说，因为你现在当总统，你硬要人家你的兄弟姐妹取消到美国籍，我觉得这也不公允、嗯。第二件事情，如果你的小孩子人家18岁20岁，人家想要变成是就是到国外去发展，他有他自己的人生规划，这个其实也没有办法去约束他。但是可以约束的是谁？是你本人啊、嗯，是你本人嘛。所以我觉得像马英九这一种，你不仅不自己自动去注销这个美国籍，还要。被人家踢爆六年，当了总统六年之后，才发现说，哎、欸，你绿卡都一直拥有、欸，哎，就是绿卡你一直拥有，你都自己没有主动去注销，这个不是才让人家觉得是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吗？第二件事情，事实上呢，还有谁有美那个所谓的绿卡或是美国籍遗落？我们都知道啊，李庆安嘛、嗯，当时他甚至是不仅是有，他连当到我们中华民国立法委员之后，都一样没有放弃这个美国籍哦。然后再另外一个是谁？是蒋万安，但蒋万安事实上他要选。立委的时候、啊、他就自己就说、嗯欸、我虽然我跟 我太太有绿卡，但是我们就主动放弃了。后来国民党也就是因为顺从民意，就说未来代表国民党参选的话呢，你就是不可以有这个，还是限定在个人的部分嘛，对对对对对对对。那这个东西让我想起来，哎、欸，我有点好奇、欸、不知道郭董有没有双重国籍、嗯？这个到时候我们如果说，哎、欸，如果他确定要代表国民党或者怎么样的话，我们到时候再来好好追究一下。哦、所以换句话说，在刮别人胡子之前哦，先刮干净自己的胡子。在你一只手指别人的时候，你不要忘了还有四只手指你自己。